好啦，给你。可以啊，如果是你的话，好假，赶快收下啦。他送了什么？提罗星？他家的猫捡来的，这么？只是这样子而已吗？我以为会有更多的，我不好说啊，我以为会有更多的，所以给他的是第一弹的，一二弹的都给他了，哇塞，这是大手笔耶，哦，可恶。好，我们看一下奇罗星什么？X 强击时的攻击力提升，灵魂点数的5%，不太懂意思诶，但是感觉好像很厉害，呵呵，那就给你啊，奇罗星，这个换掉了，海神换掉，海神没什么用。好，哎，我这原本是什么？我换错了，我原本要换这里的。豹尾，原本是豹尾，豹尾很好用啊。这样子，这样子，行，妥。尖藤老师，20年做便当。他穿着白衣，让我想到之前的那个白衣骑士，这真的不知道是谁。哦，有食物塔可饭。哎，话说我们刚刚有拿到一本 book，这个是干嘛？哦，阅读哎。终于将你逼上绝路了，魔镜皇子黎恩，用力拉开，做爱公闪耀之心，宿敌梦幻亚丽莎。自从我接受妖精莫娜的引领，成为魔法少女以来，速度赌上世界的和平与她对战。看见从右腕显现的魔剑，刺激地面，膝盖地，人露出冷静微笑他，不禁吓一跳。总觉得护目镜后方的眼判温柔的凝视着我。这么说来，他有时候也会帮助我，那究竟是为什么呢？亚丽莎，怎么了？这是个好机会啊，莫娜！啊，没什么。我肩上的莫娜，这番话让我回神，再次锁定目标。好，来吧！为了拉开今夜将降临的长暗舞台序幕，哼。让我见识你如何击破潜伏于我右腕的魔吧！这到底是什么？像挑逗女孩子的话，真的。传达给你了，爱与希望的流星，注入大量的爱啊！什么东西啊？看见了，她露出了微笑。她拿下了护目镜，似乎是放弃，又似乎是安静的露出了原本的面貌。骗人啊！都高中了，怎么还会做那种梦啊？我一大清早，满通脸，满面通红脸。过了几天，我便明白那不仅是一场梦。什么鬼东西啊？无法理解。啊，真的是。太装了，学师傅。不过，其实大家应该也有过吧，就是会幻想啊，会幻想各式各样的，其实都是有的啊，对不对？比方说，就会想说，可以进去，哇，我想要进去啊！你看不能进去，我们就会干嘛？幻想，想里面到底是在做什么事情，对不对？里面其实很单纯，
没什么，说不定是这样，但是我们不能进去就会去想很多啊。对，那卡拉 OK， 我好想进去，卡拉 OK 是怎样？啊，很想去看看。把他们漂流到这里来，这里是黑帮的门前。没错，后门，可以可以。哎呦，你好，よく来たの。那东西我几乎都不太能换啊，因为交换都是你要有东西。我说你就慢慢幻想吧。可恶，这里有黄色惊叹号哎，哎呦，看到喽，老师往这个方向走可疑，前面是什么？俱乐部，吴朗老师要去跳舞俱乐部要干嘛？居然这里也是要消耗羁绊的，晚一点。最后去公园，会直播闪鬼山吗？闪鬼山还很久，他那个中文版你不知道等，后面还会等个一两年啊！跟你讲，对啊，还很久，慢慢来，不着急。来，这个应该有新的哦，有了。哎，滑道 B， 这两个都 perfect， 他才初级而已，那我一定，我有点忘了。滑行，喂，好 ，OK， 喂，特技有，你有个，哎呦，撞到，刚那个地方有点不容易耶，喂，慢些，只是第一次的失败而已，我们一回，miss 一个。你是两个，好啦，直接重来了啦。刚刚的不算，什么都没发生。不要蛇形才比较快。我太快了，跳过第一个。这有问题啊！哎呦，撞！喂 ，nice。喂，有，这次很顺。顺，有，都有，游戏，牛哥，这个不是我要一直很晃，他要左晃右晃，还要跑比较快，我了的，有，miss 一个，为了要晃。就差那个了啊！其实你看，我时间可以再缓一点，我们时间已经超级快了。风兔，再次，刚刚那只是第一次而已，第一次就玩成这样子，我觉得还不错了，对不对？有，喂 ，OK。这里缓一点，太慢了。我原本想说不要再蛇形，结果他那个速度也降太多了吧，好夸张啊！不容易耶，遇到问题喽。喂，完蛋了，遇到问题了，行啊，要发挥我滑板少年的实力啊！没关系，我也卡住一点点，但是这个时间应该都还是在允许的范围内，只要我可以完美的过关，会游戏。
游戏。OK OK OK， 没问题没问题。喂 ，OK， very very good， 活了大 ，nice， 哟，不是，虽然慢了一点点，但是全部都有到。有啥？啊，完成了。刚拿到什么？风兔是不是？哼，哼，我比你厉害好吗？我是 perfect， I am perfect chocolate。风兔，阵风哦，还是风兔？感觉没什么用啊，不需要。空在这里，散步啊啊！这一定要，这一定要，我之后一定要跟他来共处一下。想想看，空穿着裙子，滑板，哈兹哈兹，千寻妈妈的胸针掉了，哇，隐藏人物，胸针。嗯，哇，帮他一把，交给我了。为了，还只是爱闹他而已，不小心弄不见了。这附近和路上应该在其他地方。嘿，范围感觉很大哎。看一下任务，哦，感谢超级留言啊！赖贴图第二弹，你该不会是说巧克力岛国赖贴图第二弹超级 Q 超级棒超级可爱的那个贴图吧？恭喜你买了，不错不错。道路以外的地方找一遍。丹尼，你看，我觉得这根本作弊。他只要打开地图就有那些惊叹号了，我真的觉得他不要这样啊，这样都太简单了。玻璃碎片，没错，这里也要钓具吧？这个饵之类的，哎，找到了！为什么会在这里啊？好猛哦！不哭不哭，眼泪是珍珠。越哭越像妈妈，是妈妈的胸针。对不起，你想看我多玩一下吗？你可以原谅我吗？嗯，谢谢你。你要答应我一件愿望。什么愿望？啊！包在我身上，我们早就是朋友了。哎呦！微风结晶，异界材料都会在这个各地莫名其妙的跑出来，大家都会捡到，然后大家都不知道那是什么，都不会去研究，很合理。耶、yeah, ，我有朋友了。真好，有朋友。可恶。我也想有三球冰淇淋，太多了啦！太夸张了！为什么会乱叫呢？因为有异界的门啊！啪啪啪啪啪，他已经感受到了，狗狗最敏感了。浓雾里伸出手来绑架，好可怕、啊！鬼故事哎、欸，台湾好像比较少。这种类型的鬼故事哈，就是像是什么森林啊，可能会有阿飘啊，或者是自杀的啊，或者是这种浓雾的啊。毕竟台湾很少有这种这样类似的地方。